假如我爸是首富，受不了了，这也太冷了。要不大家集资买一台空调吧？就买一台空调还用集资？你咋想的？不然呢？我自己就可以赞助一台，不像某些人。哇塞，太有实力了！但是就咱们班安，其他班会挑理吧？啊？是，一共30个班，你可以买30台呀。切，你怎么不买呀？哦，我忘了，你也买不起呀。喂，爸，呼叫支援了。王博，他爸是首富啊，买下来了。不会是把空调都买了吧？买了学校也不一定让啊。没错，嘿嘿，所以我爸把学校买下来了啊。30个空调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这食堂的饭也太难吃了，难以下咽。难吃吗？我没觉得呀。你当然不觉得了，你天天吃外卖。管家，把食堂拆了，盖美食城。以后大家去美食城吃饭，全部免费。哇，太棒了！除了王博啊，又是我。这过年回家的票也太难买了，所以我不回家了。买不到票找我呀。你能买到票？我家可是开票务公司的，就是稍微贵点。你这不黄牛吗？怎么说话呢？大家都可以回家过年。我让我爸的航空公司留了2架飞机，班里所有人挨个送。耶！黄牛票务公司啊！啊，以后不的了。哎，你那个怎么整的呀？啊，这样。让他给你做保镖？是啊，就他。点位，老板，展示。厉害，这也太简单了吧？简单，你搬起来试试。年轻人，不要自不量力呀。搬起来了？什么？你竟然拿得动？啊，我要跟你比搬桌子，彻底疯狂。好，典韦真英雄。到你了。这不可能，这也太神了。你给我等着。我的钻石不见了，刚才还在呢。10斤重的钻石，常人不可能拿得动。是他，只有他能拿得动。小马，交出来！不是我拿的，查钻石上的指纹不就知道是谁了吗？钻石都不见了，去哪儿查呀？老板，抓他！钻石是你拿的吧？我？哼，你有什么证据？你右手的勒痕就是证据。啊，10斤重的钻石对你来说很重，这么短的时间，我想他一定还在屋子里。找到他，对比指纹就知道谁拿的了。找到了，还想陷害我？老板，我带走。小马，之前误会你了，今天啊多吃点，来个汉堡全席。爸点这么多，听起来很丰盛啊。啊，好，齐了，是吧？这么少，齐了。对呀，18道菜吗？这可是18个人的量呢。啊，那我吃了。吃啊，别客气。大胃王呀！哇，什么？典韦跑了啊？假如全球智商变低，而你不变，当场，你这是什么吃法呀？吃不动，打开不就可以吃了？哦，小马，你是天才呀！就你还天才？刘总，你把黑板的题答出来。加减法，这是高中的题吗？我穿越了，吓到了吧？这是谁写出来的？校长是小马，不会还乱写。全对了，天才呀！明天跟我参加国际数学大赛。爸，开饭了吗？再等一会儿。爸，你这是……哎呀，我都泡3天了没泡好，你把它给反过来呢？啊，天才呀！再说这水也不热呀。啊，我忘记烧了。我点外卖吧。欢迎参加国际数学大赛，请听第1题：1+1，1个2个等于2。第2题，2+2，1个2个4等于4。你作弊？这还用作弊？4+4等于8，8+8等于16。他竟然不用擦手指头，那我只能拿出世界未解之谜了。未解之谜，那就是乘法，2乘以2。好难呀，好难呀！2号选手 CPU 烧了，22得4，33得9，44得16。抢答，今天开始你就是数学之父。假如全世界就你会说谎，哎呀，这买点东西扔啥呀？这玩意儿怪沉的，上你家来不买东西，怕你挑理。来了，表舅。哎呀，这长大了还真长开了哈，这不像小钱了，那家鼻涕拉瞎的。哎呀，表舅也是一表人才啊！啊，是吗？还是你嘴甜？你今天来是给你借20万，不知道啥时候还，有没有？有25万。嘿嘿，那都借我吧。哦，等一下，表舅，这25万如果借给你，你马上就会破产。我不借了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这也行。哎，表舅，去年你要走我家一套房子，如果你不还回来，还是会破产。千万不能破产呀！这是房子钥匙，还给你。喂，水果手机吗？如果你银行吗？少爷，您现在有100家上市公司，1000台豪车，1万亿存款啊，不错。另外有个岛国正在往海里排放脏水。什么？交给我吧。如果你再排放脏水，你的岛国就会沉没。我马上停止
假如全球胃口变小，而你不变，吃饱喽，爸，我才吃一口，吃饱了吧，儿子？啥？这2块加一起也吃不饱啊？说胡话呢，儿子，这可是咱家半个月的量。半饱来不及了，到学校再吃吧。爸，我走了。你是饕餮，在家没吃饱，点早餐。有没有人需要带早餐？帮我带5粒玉米，我要1颗小柿子，给我带1袋米饭。啥？你们这是喂鸡呢？点这么少？那你点的什么呀？1个汉堡呀？你是真能装呀！1个汉堡都够全校的人吃1天了。我穿越了，你能吃1个汉堡，你1年的早餐我包了。真的，你等着。王博，看好了。你竟然没事儿，非常健康，1年的早餐。完了，破产了！这么大的汉堡，你是天狗。今年的谁是超级大水桶比赛，我们可以看到历届的冠军选手都来了，可以说阵容强大。哎，看那个瘦子，这样的也来参加比赛。我挑战2瓶盖。行，我挑战3瓶盖。好，我挑战4瓶盖。什么？牛掰！哎呀，别费劲了，都拿来吧。喂，不要动比赛道具呀！天哪！还有吗？你是河神。假如全球胃口变小，而你不变，这一页都来吧。爸，就咱俩点这么多呀？我儿考700，必须吃好的。太齐了。嘿嘿。怎么都这么少啊？这你都吃不没，一会儿都得打包。吃没了，1碗你都吃没了，你是大吃货。爸，我去下洗手间。吃货大挑战啊！吃1盘奖励1台车，就剩最后10盘，我预约1盘，我等个人，这么多人排队呢。我儿能行，我也行。吃不动了，我放弃挑战。别走啊！挑战费1000，怎么失败了还给钱呢？对呀，行，你这9盘我都要了。你不要命了，老哥？我儿能行。儿啊，你快来！我来了。不过这9盘也太多了，不吃可以啊，钱得给。吃完了，好撑啊！完了，破产了！儿子，你是大饭桶。那你们也没说挑战失败还要给1000块钱呀？这小子谁能看着我？跟刚才那些人一样的套路。我去，你就再能吃，你都已经吃那么多了。没事，怎么挑战？1碗水，1栋楼。发财了！1000加1000加1000几栋楼？哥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儿子，你是大胃王。假如全球胃口变小，而你不变，咋的了吧？家里遭贼了！啥？什么东西丢了呀？昨天买的能吃半个月的火腿肠丢了。半个月的，我就吃了1根，剩下的哪儿去了？你说胡话呢？1根我都吃半个月，你。吃完了，别开玩笑了吧，我走了。你是火腿之王。小雪，中午吃炒饭呀？我让食堂送来。行呀，我要10粒米饭，1小块鸡蛋。你要减肥呀？听你的口气，你能吃很多呀？也就1碗米饭呀？你怎么那么能吹呢？全班也吃不了1碗呀？什么？我穿越了？我看你是饿昏了。我要能吃没呢？我请你吃1个月的午饭。好，你等着。怎么？开始吧。你看好了，大家快来看呐，有人吹牛。吃完了，天哪！你是炒饭之王。这次的西瓜大胃王比赛奖金高达1000万，来自各国的选手已经是摩拳擦掌，蓄势待发。我吃完了，我也吃完了。好的，冠亚军已经产生，其他选手还在吃。我吃完了。好的，季军也。等一下，他竟然吃掉半个西瓜。我也吃完了。他没事吧？应该是撑嘎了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啊。你才是冠军，你是西瓜大王。假如全球胃口变小，而你不变，爸，快把早餐给我，来不及了。给你。爸，垃圾你就自己扔呗。什么垃圾？这是早餐。啥？你是我亲爹吗？你偷看我日记呀？逗你呢。再多给你1份，快走吧。这么少？我看不像逗。这么少啊？你一口就吃了1碗饭。你管这叫碗？不然呢？1口1碗。怎么3天没吃饭呀？你们今天没事吧？你这样吃法就快有事了，这都不够塞牙缝的。你咋那么能吹呢？这一盆是全校的量，我看你怎么塞牙缝。这不是碗吗？我要能吃没？吃没？咋的都行。好，王博，咋的？这不可能！吃完了，我的饭，谁把全校的饭拿走了？咋的都行。罚你去食堂洗1个月碗。食神大赛现在开始！我一口吃5个馒头。哇塞！我一口吃6个馒头。我去！我一口吃1个馒头。我说你，好大的馒头啊！吃完了，我宣布你是食神。假如全球胃口变小，而你不变，先吃吧，后边还有呢。这么少啊？那我先吃了。齐喽！齐了，没吃饱啊！1天的量都被你吃了。啥？不是，你这点也太抠了。我这儿有面包，大家随便吃。
够吃了，给你还没有鸡吃的多，那也比你吃的多。我的面包丢了，你的面包都被我吃了，不可能，这一个面包全班都吃不了，真是我吃的，你可别吹了，大胃王都吃不了，就你，你爱信不信？不行，你不说你吃的吗？把它吃没？王博，你这不是难为人吗？用你管？没事，小雪，我吃，全吃掉。好你个王博，怎么吃啊？别眨眼。是不是我吃的？是你吃的，太能吃了！欢迎参加大胃王比赛，我挑战2盘，我去，我挑战3盘，牛掰！我挑战1盘。这位选手你拿错盘子了吗？小的太费劲了。天哪！光盘行动你是大胃王。假如全球胃口变小，今天我儿子下厨，是吗？这孩子厉害呀！儿子，这什么情况啊？不用惊讶，小露一手。那你也不能用盆装啊，用这没有啊，用的盘啊。这孩子也太浪费了，一次做了10天的量。啥？这就是1顿的量啊？你是大象啊，还1顿的量？是不是1顿的量？你儿子不是大象，是怪兽。今天聚餐咱们 AA 制哈。好，上菜。哇，好丰盛啊，这量也太少了吧？这还少啊？那你再点几个吧。给我来1份炒饭。先生，您是说要1大盆炒饭吗？不是，我就要1碗。您说的是盆，这个才是碗。哎，你啥意思呀？ AA 制你也不能打包半个月的饭吧？我没想打包啊，我在这儿就能吃没啊？你可真能胡说呀！你是大象啊？咋这么耳熟呢？你跟李毅是一家的呀？好，今天你要是能吃没，我请你1大盆炒饭2000块，您确定要吗？吃不了啊，全场他买单。哇，好香啊！服务员，让他买单。再来1碗。哦不，1大盆啊！你这还招人不？欢迎挑战3碗复活岗，历届选手一定是摩拳擦掌，势在必得呀！我挑战3碗英雄，我挑战3碗半，真英雄！我挑战1碗这位狗熊好大的碗呀！谁是狗熊？我是。假如物画很稀有，今天我们研究这幅来自1000年前唐猛虎的画作，感谢王博的提供，大家鉴赏一下。哇，这也太美了！小马，你看什么画呀？这不是小我的画，小鸡啄米图吗？你知道这画多贵吗？你赔我！这幅画保守估计1000万，我穿越到画很稀有的世界了。你等着，我等你。给你小鸡啄米图、大鹅啄米图、海绵宝贝啄米图。小马，你竟然会画画！这个世界很少有人会画画了，太好了，栩栩如生。会画画又怎么样？你等着，这可是带相框的画，太精致了，我从来没见过。怎么样，小马？我也有。你是真能吹呀，你拿得出来？我把这些都吃了。好啊！好大呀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笔精墨妙、惟妙惟肖、妙手丹青、栩栩如生的极品装饰画？小马，我这个传家宝送给你了，是不是有事儿求我呀？我喜欢海绵宝贝，送给你了。太好了，那剩下的你是不是？What the fuck？ 以前开心的事 vs 现在开心的事，以前开心的事。好，那周5的最后1节课就结束了，同学们放学。耶，放假喽！今年开心的事，我爱你。现在开心的是，咱家拆迁了啊！真的，太好了！3102050205选中了，太好了！哎，我给你介绍个女朋友啊！不用，是富婆。快点的，快点的！小时候的尴尬时刻。
传给李雪。传过去给李雪。大家快看，文小姐发书，亲爱的李雪，爱你的心就像热锅上的蚂蚁，一刻不能停。小时候忘记的事。王博，你语文书呢？老师，我忘带了。那你跟你同桌看一本吧。啊。你们俩笑什么？老师，他也没带语文书，他的是数学书。以前的土豪 vs 现在的土豪。以前。哥，等我一会儿啊，我往家里打个电话先。不用，你就拿我的打吧。我去，直板手机啊！我去，直板手机！我去，照相、摄像 P3、P4 都有吗？哇塞，土豪啊！我土豪啊！我去，土豪啊！哎呦我！现在。老爸，我想在家门口办一场足球赛。小王子，我跟你们叔叔商量了，给你3000个亿，去办吧。以前的自律时刻 vs 现在的自律时刻。以前。快点快点，又到时间了，动画片要开始了，拿来吧你！快点快点，又到时间了，还要开直播了。以前。又到时间了，我要开始写作业了。现在。又到时间了，快上号快上号，状态搞起来。以前。又到时间了，我要睡觉了。现在。又到时间了。黄色无尽的灯焰，从不分遗忘，照亮在心。我没睡，现在呢？我不睡，我熬夜，我要当熬夜冠军。以前的土豪 vs 现在的土豪。以前。老弟，哥送你个礼物来 ，PSP 游戏机。哎呦，谢谢哥 ，PSP 游戏机呀，嘿嘿，玩的啥呀？PSP 游戏机。哎呦我土豪，给我玩会儿，给我玩会儿，给我玩会儿，土豪。现在。老爸，我的新宠物带来了吗？带来了，小王子，去吧。遇到杠精，我出手了。咱们买件女装吧，我拍视频。行。这个有大码的吗？有，给你试试这个吧。这是女装，不卖给男士的。我扮演女生拍视频，你是男生，你为什么要买女装呢？我要演女生，所以我要买这件衣服。但你是男生，我们女装是不卖给男生的。就是我要买女装，怎么样都不卖给我是吗？这是规定。你撕了，撕了我也不能卖给你，这是规定。撕了我也不能卖给你，那赶走吧。你别吃！遇到夹子，我出手了。你吃的啥呀？锅巴。能给我吃点点吗？吃点点吗？哎呀，你干嘛呀？我考虑了很久，答应跟你做 CP。啊，真的？真的呀？真的呀？啊，你干嘛？人家再也不跟你玩了。哎，主任找你。听说你们班有夹子被人欺负了，啊、有吗？有的吧。就猜到是你干的，别跑，把你家长叫来。假如老师像妈，你们几个跟班长好好学学，
你说你们现在不好好学习，长大了你们能干什么呀？啊？现在布置一下作业。你太瘦了，你正长身体的时候，你多写点。你这么胖，你少写点。好了，奖励你们玩一节体育课。耶，给我，别抢我的！你们俩怎么又吵架了？他抢我的足球。哎呀，你那么大了，你就别跟他抢了。给你。哎，好了，到时间了，都回去上数学课吧。我想再玩会儿。不行，都玩多长时间了？快点去上课。就玩一小会儿，快去！我让你不听话，让你不听话，让你不听话。假如上课像打喷嚏，来看这道题啊、阿七，阿奇，阿奇，阿奇。王博，你来回答。哎呀，老师，我答不上来，怎么学的呀？班长，你来答。阿奇，阿秋，好，不错啊。再看这道题啊，就有难度了啊。美美，你来答。切。切，好，答得好啊，汗毛都竖起来了，牛！你怎么光吃肉肉不吃青菜呢？不喜欢吃啊。不可以，把青菜吃了，不然我就告诉你妈妈。办呢？别动啊！没扎到手吧？这么不小心啊？没事啊。什么味儿啊？啊？有吗？没有。哎呀，是我脚的味儿吧？哎，我刚洗脚了，可能。哎呀，我马上就过去洗一下。哎，洗脚脚，洗干净，睡觉觉。都归你。怎么了？他抢我玩具。哎呀，他小，你就给他玩会儿。知之为知之，唧唧为唧唧，不知为不知，不知为不知，是智也，是傻子。哎呀，这欠！怎么了？他老学我。哎呀，他小，你就让着点他。把我吃的给我，我不。你，妈妈，怎么了？他抢我吃的。哎呀，天，我不要了。我不要姐姐坐我旁边。10年后，你是不是又动我东西了？问你呢。妈，他老动我东西，不行，再动你姐姐东西了，听没听见？亲爱的，那我等你回来。玩呀，哇！你小点声。妈，我打电话呢。你个臭小子，给我进屋！全家的职业病后遗症。开门！谁呀？我。你有没有工作证啊？没证不让进啊！我是你妈。今天晚上吃点素的吧，我这血压呀又上来了。心跳正常啊，一会儿验个血。来，张嘴。啊！吃完了，给我拿瓶饮料吧。给你。你好，咱们一共消费98元，刷卡还是现金？打折。可是赠送饮料是不打折的，打5折。到点儿了，关灯睡觉，别玩手机了，睡觉。啊！哎